将您克服了，奴才们给主子贺喜。上回书说到，咸丰皇帝驾崩于避暑山庄，临终前钦点顾媚八大臣统领一切大政，却不料慈禧太后和恭亲王联手发动政变，顾媚八大臣死的死，死的死。自此，慈禧太后攫取的国家最高权力，恭亲王一心的权势也达到登峰造极的地步。掌权后，慈禧太后的第一个愿望便是重修圆明园。不过，国家内忧外患，大库空虚至极，哪还有钱修园子？就这么挨着挨着，等着等着，两年过去，终于看到希望。同治三年6月16日，曾国藩以800里告急文书上奏京城，清军克服江宁，太平天国彻底覆灭。民间早有流传，说洪秀全的天王府里金银财宝堆成山。这下可好了，大库可以充裕充裕了。却不料曾国藩说，李秀成临走的时候，能带走的全带走了，不能带的一把火统统烧掉，现如今是一丁点值钱的都不剩下。慈禧太后叹气说，本来还想用这笔钱犒劳三军呢，哎，就算你们自己犒劳你们自己吧。我看这把火算了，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吧，问得太紧了，人家还会给咱们卖命啊。历史的教训告诉我们，谁的工资都能拖欠，军人的工资绝对绝对不能拖欠。因为军队和内廷不同，军队全职打仗就指着工资过活，内廷变化多，东一锄头西一棒槌，哪儿都能找不点。且看着安德海安公公眼疾手快，见曾国藩落了帽子，赶紧一路小跑给送去，不白送，有条件的。安德海听说曾大人咸丰9年就起了一座大宅，前有辕门，后有戏台，那不像总督衙门，倒像个王府呢，浅月之罪，弄不好会丢脑袋哦。曾大人陪笑说，安公公您的尺寸是？安德海竖起三根手指，两人会心一笑成交。没法子，谁叫安公公是慈禧太后眼前的红人呢？别说这些大臣怕他，就连皇上都怕。为什么？因为这安德海啊，他是个假货，没烟。慈安太后没好气地说，下人们胡说可以，你怎么也跟着胡说？皇上不服气，这不是胡说，前些日子跳河的那个小宫女就是因为怀了安德海的孩子，安德海怕事情暴露，于是杀人灭口。总有一天把他给宰了。胡说，总有一天把他宰了。你怎么？皇上本想发脾气，话到嘴边又溜了走，刚才满脑子安德海，现在满脑子小宫女和小宫女打烂的镯子。皇上心心念念要送他个新镯子，转悠半天终于在长春宫门口遇到，不过没来得及说话又啐了一个。这下麻烦了，因为这套瓷器是江西御窑厂特别烧制，为皇上大婚准备的，最关键是现在要拿给两位太后过目。更麻烦的是圆盒只有一个，剩下的都是些次品，皇上管不了那么多了，次品也拿来，总之先顶上再说。恭亲王思忖一番说，先跟慈安太后交个底儿吧，万一被发现也好给圆场。恭亲王的建议不是凭空想象，这宫里宫外大事小事没有什么能逃得过慈禧太后的眼睛。所幸皇上及时承认错误，加上慈安太后打圆场，事情总算过去，小宫女没被追究。也正是从那天开始，皇上和这个小宫女算腻歪起来了。你叫什么呀？我叫桂莲，桂花莲子的桂莲吗？我又不是元宵，哪来的桂花莲子？是桂花的桂，连接的莲。两人刨而无人的亲热说笑，全然没注意到慈禧太后和安德海就在不远处盯着。桂莲是月底被嫁出宫的，据说对方是安德海的二哥，这个所谓的二哥其实就是安德海本人。桂莲性烈，宁死不从，非但不从，还用烛台打伤安德海。那安德海恼羞成怒，狠狠教训一顿，转手卖到天桥妓院。皇上敢怒不敢言，只能画个小牌牌，每天对着射，以泄心头之恨。从那以后，皇上便开始消极怠工，
是朝也不上了，马也不骑了。尤其是慈禧太后给他选的惠妃，从大婚到现在，皇上连门都没进过，一天天的就待在皇后那儿，从早到晚的唱歌。唱什么？唱老太后跟孙猴上西天。老太太回家接宝贝儿，宝贝儿不来她掉眼泪，烧着香儿念纸年儿，哎，茉莉茉莉花儿，哎，烧腰间儿，哎，玉簪瓣儿，茉莉花儿，哎，大花八根泪，三月三，老太太要上花果山，想找孙猴上西天。慈禧太后大怒，将皇上跟皇后骂得狗血喷头。一个贵为皇后，竟然天天跟着打花巴掌；一个贵为天子，不想着天下百姓，天天跟着打花巴掌。慈禧太后恨铁不成钢，当即放出话来：关一个月修身养性，好好念书，哪儿也不准去，皇后这也不行。这皇上哪儿闲得住，三天书没看就闹得浑身痒痒，哪儿去？天桥。皇上那是一路走来一路看，五行八卦个个非等闲，这茶馆酒馆烙子馆说评书大鼓样样全，您在这儿拔牙锯腿不用上麻药，相面算卦赛神仙，云里飞的爸爸飞不动，大金牙的爷爷拉洋片，剃头的师傅他手艺好，曲耳打眼外加五花拳，喷火砸石吞宝剑，钢叉耍得飞上了天。最迷人的是昆书馆，这唱小曲的小妮儿个顶个的赛貂蝉，这小姑娘假情假意唱小曲儿，阔大爷真动真心花大钱，窑子里的姑娘飞媚眼连拉带扯的把门关。说来就是那么不凑巧，刚走了窑子口就被安德海捉住。得，今儿个别在外头叫唤了，自己听自己吧。更可气的还是安德海仗着慈禧太后既当面教训起皇上来了。最后好在慈安太后说情，这件事才算了了。不过皇上并不打算就此歇住，天桥还得去，因为他听说有人在那见过桂莲。嘿，您猜怎么着，从东街口到西街口家家都有桂莲，还不是一模样。皇上这才知道嫖客要谁窑子都有，同一个姑娘，今儿个叫小月，明儿个就叫桂莲。你要是想啊，什么二妞铁柱大翠小翠重罗锅的装，没找到桂莲也不能白来，不是？店家说后院有一猛货大洋马。皇上一听来了劲了，嘿，朕今儿个就要治治这大洋马。闲散逛了半拉月，不好，皇上身上长了许多红斑，既不连虫片也不痒。太医们面面相觑，都不敢说，都心知肚明。皇上是这年秋天找到桂莲的，不过没敢认，也或者说认错了。不给钱，你八大胡同去打听打听，你祖奶奶不是好惹的，不给钱。那天回去，皇上一言不发，既不玩鸟也不看画，是一个劲地问身边太监安德海最近如何。说来也巧，安德海刚好出宫去了，明年是慈禧太后的四十大庆，安德海去江浙一带置办些新鲜玩意儿，好给老太后贺喜，不是？皇上终于抓住机会，按大清律法，内廷太监不过四品，非奉差遣不许擅自出皇宠，违者杀无赦。皇上立刻降旨，要浙江巡抚丁宝桢就地正法。慈禧太后接到消息已经是四天后了。报时三日，可不是嘛，杀人不过头点地，这个丁宝桢也真是的，杀就杀吧，还把我安德叔啊拖了个精光镜的尸横十字路口，叫大家伙足足免费这么一参观，招谁惹谁了，您瞧。少废话。慈禧太后脸色煞白，嘀咕半天突然问，真的还是假的？小太监嘿嘿一笑，当然是真的啦，宫里哪有假太监嘛。慈禧太后松了口气，马上吩咐军机处传令嘉奖丁宝桢。那可不，丁宝桢这招实在是高，既讨了皇上的心，也帮慈禧太后灭了谣言。什么假太监，让你们都看看，太监就是太监，哪有什么假太监。安德海死了，皇上的仇报了，只可惜桂莲碎了镯子落了窑子。曾经情深不知处，与天公势比高，如今身陷烟花地，月残云落红衣老。而此时皇上的花柳病也瞒不住了，这种脏病皇上怎么会得，妃子们都说八成是皇后传的。
皇后这个贱人干了脏事，所以惹了一身病，不仅祸害自己，还祸害皇上，更祸害肚子里的孩子，祸害大清国啊。放肆！我是奉天地祖宗之命，由大清门抬进来的中宫皇后，你有什么资格打我？皇后的这番话彻底激怒翊贵妃。好，就你是大清门抬进来的，我们都是旁门左道喽。慈禧太后抬手就是一巴掌，刮花皇后的脸不说，更一脚踹到肚子上，活活将胎儿碾死。事儿做到这份上，慈安太后忍无可忍，终于爆发。咸丰皇帝临终前给他留了一道谕旨，谁敢对他不尊，凭此谕旨立刻予以制裁。你一向心狠手辣，杀肃顺，除三监，那是为了祖宗的基业。我不说你什么，你骄纵安德海，私出宫禁，害得他身首异地，那也是他罪有应得。我也不说你什么，可是你居然连自己的亲生骨肉都不放过，你于心何忍呢？你明知道皇后怀了七个月的身孕，你居然对她拳打脚踢。她从小就身子骨单薄，你不是不知道，大婚之后她亲了政，也不算什么坏皇帝啊，可是你还是跟她争权夺势，为了私心听别人挑唆，居然连皇后的面都不让她见，逼得她微服私游，跑出宫禁，才误入歧途，染了一身的病，打家法的。今天我也要用用家法。姐姐，在别人眼里我们是高高在上，可是又有谁知道我们高处不胜寒的滋味？我27，你25，我们就双双守寡，白天面对着内忧外患，千头万绪，晚上我们独守空围，痛苦煎熬，这些都有谁知道？我们又跟谁去说？我们在避暑山庄被肃顺他们欺负的大气儿都喘不过来，6岁的皇帝把尿都吓到您身上，我们两个寡妇一个孤儿哭成一片。姐姐，您天性慈祥仁和，要是我也是一个软弱无能之辈，我们还能过五关斩六将的熬到今天。可是皇帝他好了疮疤忘了疼，长大了一点都不争气，到处寻花问柳，惹了一身的脏病，害得我们子孙万代都洗不清。太医们不敢说真话，满朝文武又瞎疑心，你糊弄我，我糊弄你，是您不知道还是我不知道？没有事我不惹事，有了事我也不怕事，我宁愿您说我心狠手辣，也不愿意别人说我们姐俩妇人之仁。况且毒蛇咬手，壮士断腕，是古之名训，所以我当机立断了。今天我好高兴听到您的声音，知道您中气十足，圣功康泰，看到您无比坚强的样子，就知道这么多年的千锤百炼使您的绕指柔变成了百炼钢。那么您对我的谅解和不谅解都是小事。我的话说完了，杀剐存留，悉听尊便吧。皇额娘，妹妹怎么了？慈安到底还是太过善良，她竟真的相信慈禧身上的那道血口子是为了放血，为了拿来做药引子治慈安的头疼病。慈安愧疚之际，转身打开盒子，将玉旨烧了个一干二净。殊不知这只是一场叫苦肉计的戏罢了。